钱帅君未婚生子有名分了，老公999朵玫瑰不求婚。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名模钱帅君15日过37岁生日，好友透露她老公不求婚，送上999朵玫瑰花，全台北的玫瑰花都被她买完热。哎，不过她老公到底是谁啊？谢谢大家啦。钱帅君近年淡出演艺圈，2013年曾传出蜜恋专做二胎融资的地下金融圈男友，男方还帮他圆了出国游学的梦想。2015年他爆出赴美国纽约生子，当时还捶肚子否认啊。日前他被周刊拍到开着法拉利回大直一人豪宅，又到贵族幼稚园接小男孩下课，身边跟着保姆。不过当时他仅回应谢谢关心。14日他先和姐妹套欣赏席琳迪翁演唱会，接着开趴庆生，不仅有铂金包造型蛋糕，还有老公送的超巨大玫瑰花束。另外他月初也曾秀出大钻戒，种种迹象显示老公应该很有钱，而不是应该很爱他啦。娱乐动新闻报道。